嘿，大家好，我是 Sam， 欢迎收看这一期的 4WD Explore 四驱探险。那么这期节目呢，我们就来聊一聊这个越野车改装的10大误区。那么这些误区其实或多或少的你可能都经历过啊，包括我自己在内，我也会有这样的一些错误，以前也犯过。那么想拿来和大家分享一下呢，然后避免大家以后再犯这样的错误。那么首先呢，第一大误区呢，就是在你还没有了解你车的需求之前呢，你已经购买了你的装备，或者你已经购买你的越野车。那么这会造成一个什么后果呢？多花很多冤枉钱。那比如说啊，如果你只是一个偶尔周末去越个野，然后平时你的车还是要当家用车来使用的情况下呢，如果你买一个2门版的皮卡呢，大家都知道这完全是不符合常规的，你肯定是多花了冤枉钱。那么这个道理都懂，但其实有的时候呢，再深究一点，比如说做2寸身高好呢，还是3寸4寸身高好呢？33寸的轮好呢，还是35寸的轮好呢？那么这个时候大家通常都会纠结。那么这其实还是要问一下自己，你到底需要这么大轮胎是做什么？那么你是需要去跳坑爬坡呢，还是说你是只是周末去露个营，偶尔去越个野呢？这样需求你自己知道之后呢，你自然就不会去纠结这个问题。那么还有一个呢，就是说你是选择汽油还是柴油车呢？那么有的时候你还没有搞清楚自己喜欢什么的时候，就已经先买了车。那比如说你是喜欢去长途穿越的话呢，在澳洲你买了汽油车的话呢，那显然是不合适的，因为汽油在一些偏远的地区呢，你是根本加不到的，或者说，你的车可能是要加98号汽油。比如最新款的尼桑 Patrol 啊，它就是只有那个汽油版的，坐得很舒服，也非常适合家庭使用。但是怎么说呢？如果用它来做长途穿越的话呢，它首先对油品要求比较高，而且它又是汽油的。那么你在一些偏远的地区的话呢，你可能要携带非常多的油。这很不划算，而且呢，你还加不到汽油，这是最主要的问题。那么相比于柴油车呢，那么你买汽油车呢去做长途穿越，显然是不合适的。所以呢，在你了解自己的需求之前呢，再选择你的车，那么再选择你的装备呢，那么这个呢是比较稳妥的办法也从而给你节省了一笔不必要的开支。那么第二点呢，就是顺序安装。那么如果你的车呢没有按照这个顺序去安装你的产品配件的话呢，你有可能会多花很多冤枉钱，因为你可能拆了再重新装，因为这个东西可能需要你先装这个再装这个。所以呢，按顺序安装呢，可以帮你省下很多的钱。比如说像 Tim 之前聊到过他的车，那么他的车呢就是绞盘和这个它的前杠是一起装的。如果你先安装了前杠呢，再去安装绞盘呢，那么你前杠还要再拆下来，再去安装绞盘，那么这一部分钱他肯定要多收你了。这么这一部分人工费呢，你本可以省掉，结果你多花了。那么同样呢，在你做车辆升高的时候呢，你可能先迫不及待先把车升高了，换上大轮了，然后再开始装你的绞盘啊，你的那个前杠、后杠啊、水箱、油箱这些什么东西的。那最后才发现这个重量又加上去了，你原来升高的优势没有了，车已经被原来这些重量给压下去了你没有选择适合匹配车身重量的弹簧那么这个造成结果就是你还要去返厂重新更换你需要的那些避震那些弹簧那么这其实就是花费又更多了，而且你的之前的那些东西也就浪费了。所以顺序安装，把你想要安装的东西呢都列一个表，然后从先到后由从主到次的顺序呢这么安装上去，这样的话可以避免你少花很多的时间和精力，那么同样呢还有金钱。那么第3点呢，就是没有使用配套的改装配件那么这个怎么理解呢？比如说你单纯的升高你的叶片弹簧，那么从承重500公斤的升到了700公斤的承重，那么你没有更换你的吊耳，也没有更换你的这个更强壮的这个避震筒的话呢，那么这个升级实际上对你的越野性能是有一定的隐患的。因为你升级了这个钢板弹簧，所以你需要更强壮的吊耳，也需要更长的这个避震筒所以呢，这个升级呢，需要相关配件呢都得升级，不能只是升级单独的一样，所以要成套的去升级它。那么关于这个方面的钢板弹簧的那个升级使用呢，大家可以看我之前的一个视频，那么我会在这里放出来那么同样道理呢，比如说你升级前面的你的那个螺旋式弹簧，那么你升高了之后呢，同样你也需要换你的避震筒如果你没有换避震筒的话呢，实际上你这个长度升高了，避震筒的长度没有升高
那么它们其实也是不匹配的。在一些极端情况下呢，有可能你会避震筒啊就会被损坏。那么还有一种匹配呢，就是你的品牌是要匹配的。你不能说，我的叶变弹簧用的是 ARB 的，然后我的避震筒用的是 TJM 的，那其实他们设计买卖的时候，他们都是成套来设计的，所以最好呢，你是买他们成套的整个一个 package， 也就是整个一个配套的一个整体的一个包装。那么这样子的话呢，你升级了以后呢，这个性能是最稳定的。那么第4点，是不是越大就越好呢？这个其实并不是这样的，还是根据自己需求来。那么越大的轮胎呢，它的越野性能越强，但是它可能在道路行驶上的性能就越差。比如说大家都在讨论我的要不要35的轮是不是就一定比33的好？我4、5寸身高是不是就一定比2、3寸身高要好呢？其实并不是这样。如果你并不是需要做那些高强度的越野的话，你如果选择37寸、35寸的轮，然后4、5寸身高，其实在道路上面行驶的时候，你是非常的操控是非常差的，也是行驶也是非常危险的。所以呢，我并不建议大家就是说一定是越大就越好。那么当然，如果你有特殊需求你是一个极限越野的爱好者，你喜欢周末去寻求刺激，那不妨碍你去做这样的升级。但是如果你不是的话，你不需要盲目去追求这种大和高。那么第5点改装呢是永无止境的不要想的就是我要把它改成是一个完美的车。那么永远你只能是在这个完美的道路上前进，你永远不可能达到完美所有车它都是有缺点的，不管你怎么改，那么你提升了这个方面能力那么其他方面的能力就下降了。很显然公路的能力下降了，你的越野能力就提高了。那通常改装是这样子你越改呢，你越野能力越强，道路行驶能力就越差所以你要达到一个均衡点，适合自己的一个需求并不是说要改的一定多完美那永远是不可能最完美的。什么车呢，它都有一些它自己的缺点。有的时候呢，你为一个很小的一个缺点，然后花费很大的精力和金钱去投资在那上面，其实也是非常不值得的。所以留了一些小的遗憾这其实也是改装当中的一些乐趣所在，我觉得。所以呢，让自己接受呢这个观点呢，也就不至于让你去花费一些不必要的一些冤枉钱。那么现在来到第6点第6点呢，我觉得就是大家在购买这个产品的时候呢，不要一味的追求便宜因为你有时候经常在买一些不知名的产品或者小产配件的时候，放到你一些很重要的部件上面，其实这非常不合适因为东西贵有贵它的理由，便宜也有便宜的理由的那么我不建议在你的重要配件上面呢使用一些非常廉价的产品，那么这样其实会对你的车辆呢和你的行驶安全会造成一定损伤。就举个很简单的例子那比如说你在你的避震上面，你升级一个非常不知名的避震，可能这个东西我觉得可能还不如你原厂的避震来的可靠性强。那么你换它的目的何在呢？难道只是为了好看吗？是装一个大轮去为了好看的话，其实非常不值得这个非常的危险。所以呢，我觉得在一些比较重要的部件上面，比如说传动箱发动机上面的相关的，然后整个升高避震这一块呢，我觉得还是大家尽量使用大品牌的那个正厂件不要使用买那些不知名的小厂件。这样子其实你到后期你会发现，用到后面的话，如果你经常拿去越野或者怎么样的话，你会发现它们之间是有差别的，而且你以后还要再花钱去安装把这些东西去掉，然后安装些你想要的这些大品牌的产品。所以呢，有的时候在重要的地方呢，还是该投资的地方还是要投资。那么现在来到第7点，第7点呢正好和第6点的观点呢相反就是你不一定要追求一身名牌，也就刚才我说的，你在重要的部件上面，你可能会用到一些比较大厂的品牌但是在其他一些，比如说救援设备这些打气、充气、放气这些东西这些小厂的东西它其实你可以用一些小厂的东西，其实挺好的就像我自己用打气筒呢，我就是很便宜，几十块钱买的，然后用了5、6年，从来没有问题，对吧？也完全不需要去花更多的钱去升级一套豪华的打气装备当然如果你特别喜欢这个，你是可以升级。但我的意思就是说，
这些东西的话，你其实完全可以买一些便宜的产品去代替它，它功能其实是一样的。就比如说你说拖车钩，然后拖车绳这些东西，它其实质量呢都是差不多，你只要不买一些就是残次品的话，正常的小厂品牌它价格便宜，其实上质量和大厂的其实没有太大差别。这个因为没有什么技术含量在里面，你只要做出来达到这个厚度的话，它就有这样的承重能力和拉力。那么我觉得不要盲目的追求一身名牌，那么有些东西能省的地方还是可以省的。那么第八点呢，其实就是你要了解你升级的这个装备啊，对你的车产生一个什么样的影响，对其他的部件会产生一个什么影响。就比如说，如果你要升级大轮胎的话，你从原厂30寸的轮，如果你升到33或者35的轮，那么你的转速表呢一定是不准的，那么你可能会需要调，可能会需要买一些额外的配件，那么来调整你这个转速。那么同时你可能升了大轮之后呢，你的那个动力可能就下降了。那么动力下降呢，你可能为了增加动力，你还要再投资去花钱去升级你的变速箱，改变你的那个变速箱的齿比，那么这都是不小的花费。所以呢，在你盲目升级之前呢，你一定要了解你的这个升级会给其他的设备带来哪些的影响。那么在做好全面的构思之后呢，再去做这个升级，这样子的话，你就避免你花冤枉钱。那么第9点就是合法改装。那么说到合法改装呢，这在澳洲呢，其实改装条件呢放的是比较宽的，相比于国内呢，澳洲也是可以让你去做一些自己想要的改装，但是呢，不是所有的改装呢都能满足你的需求。那么有些特殊需求的人群呢，可能会改得比较夸张一点。那么我的建议就是，如果你要是想做一些特殊的改装呢，最好还是去一些专业的改装厂，然后呢，他们改装完之后呢，可以给你一个认证。那么你拿到这个认证之后呢，依然是合法的改装。那么合法改装为什么重要呢？那是因为你如果是超过这个改装的要求的话呢，你在道路上面行驶呢，安全是会有隐患的那么这个安全不仅是自己车辆行驶的安全，也是同时对他人的一个安全。所以呢，我建议大家呢，就是改装符合澳洲的改装法律规定。那么如果你的改装是超过这个澳洲法律规定的话呢，去专业的改装厂让他们改装，然后并出具这个改装的证明，然后让你的车变得合法。那么第10点，最后一点，那么就是你的重量那么很多越野车改完之后呢，重量都会增加那么一定要保证你的车呢不要超过你原有的那个 GVM 的重量。那么这个重量你可以在你的手册上面去查每个车都有不要超过这个重量。那么超过这个重量的话，实际上对你的道路行驶安全是有影响的。包括我这个车，我改完之后呢，明显会感觉这个刹车的那个距离变长，而且像79这个车非常容易改装非常容易超重，尤其是加了这个后面这个箱子之后，非常容易超重。所以说一定要记住，你的改装不要超过你的 GVM 的重量。如果你要被迫要超过这个 GVM 的重量的话，一定要做这个 GVM 的升级。那么这样保证你的车呢是合法改装。同样的呢，也可以保护这个车呢，避免它受一些不必要的损伤。那么你长期如果让它在超载的情况下行驶的话，其实上对车本身是一种损伤，尤其是在越野的时候，你这种超载还是非常可怕的。所以呢，如果你一定要超载的话，没有办法超载的话呢，还是给车身做一个加固，做一个升级GVM 的升级，这样是比较好的。那么 OK， 这以上10点呢，就是我自己总结的一些改装当中大家常会遇到的一些误区。如果有什么遗漏呢，也欢迎大家在下面呢评论区下面留言来补充。其实呢，改装的道路是永无止境的，大家都说在改装道路上越修越远所以呢，我觉得改装呢，其实大家可以从改装当中不断积累经验，然后从这个当中得到自己的乐趣。我希望呢，就是大家通过这个节目呢，能够少走一些弯路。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呢，请别忘了订阅。那么这期节目就到这里，感谢你的收看和支持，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更多精彩内容，请订阅我的 Instagram 或者新浪微博，搜索 4WD Explore 或者4G探险就可以找到我们了。感谢你的收看和支持，我们下期节目再见。